嗨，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跟大家聊一个比较感兴趣的话题啊。我们有一个付费的会员，他把这个数据大包发给我了。我说一下这个付费会员是怎么回事啊？是在2018年的时候啊，我们当时逐渐的在网络上名气越来越大了，有一部分用户就找到我们，他说：“岳哥，呼吸机匠人，我觉得你很专业。”怎么能够得到你的服务呢？白嫖也不好意思。后来我们就弄了这个付费社群跟付费咨询，这两个是相关联的。付费社群是什么意思呢？因为我和你没有完全建立合作关系啊，你上来就问我问题，也占用我的时间和精力了。另外，你买了呼吸机，其实你呼吸机的金额里面是包含有服务和咨询的费用的，有什么问题就找你的商家，没毛病。结果你有问题你找我，那我不就成冤大头了吗？然后你的商家他把中国人骗一遍，财务也自由了所以说一般来说，如果说你想找我很想深入的聊一聊，建议是付费咨询比较好，或者就干脆成为我们的会员，以后大家就是合作关系了。这付费社群其实就是为了建立一个大家合作的桥梁，从此以后你是我的用户，你是我的上帝，就是这么个目的。2018年开始搞到现在有7年了，2个微信交流群都快满了说明还是有很多人还是希望得到很好的服务和支持的这个是旁外话。我们继续说就这个用户他把数据发给我之后，我马上打开官方的软件，我给他看了一眼。这个机器是一个 S9 的 Escape Auto， 一个单水平全自动，很遗憾是一个阉割版。什么叫阉割版呢？它的数据我只能看到总结，但是看不到详细的大家瑞思迈的机器嘛，那详细数据就可以看到很详细的图表，漏气量暂停了，种种详细数据吧。这个机器是个阉割版，我就看到一个总结，但是发现几个问题第一，这个 AHI 值特别高，甚至都达到30是什么概念？就是重度了。